嗨，大家好，我是坦平叔。今天是2025年8月6号，这一期咱们继续聊聊恒大清盘，聊聊中国的房地产。这个万科又向大头借钱了啊！这个大头当然指的就是深圳地铁、深圳国资委7月30日晚公告股东借款事项后，间隔不到1周，8月5日晚，万科 A 再度公告深铁集团向公司提供不超过16.8亿元股东借款。至此，年初以来，万科公告的来自深铁集团的借款已达到了8次，而且明显的现在借款的速度加快了。给我的感觉给大家的这个直观感觉好比以前对吧，一天打1针就行了，现在不行了，现在一天打4针，感觉是恶化了。此次万科借款用途仍为偿还公司在公开市场发行的债券本金日利息，以及经出借人同意的指定借款利息，借款期限不超过3年，这都无所谓超过3年到时候他延期反正只要爸爸扛得住只要爸爸钱足够多。当然了，爸爸的钱就是来自大头嘛，这个是没办法的事就是大头。更让人意外的是什么呢？现在开始空放，就是空借。什么叫空借呢就是如前次借款不同，此次没有披露明确的抵支押物，也就是前7次跟大股东借钱，好歹还像模像样的拿点东西抵押一下，当一下，对吧？你破铜烂铁的，好歹有个东西去当一下。现在直接没有了，没有披露明确的抵支押物。公告仅称深铁集团有权要求公司就本次借款提供担保措施。问题是他东西都没有了，他怎么担保拿嘴担保吗？那只能是拿嘴担保说公司应根据深铁集团要求提供担保，相关担保措施在履行完毕，公司按照法律法规上上市规则应当履行的所有决议程序后生效。也就是把万科的家底收了，还有什么东西能拿出来当的，好歹都找几样意思。我在以前节目就说过了吧，对吧？但凡他的抵押物、质押物支点钱，他都不需要跟大股东去借钱，他可以直接跟银行借，对吧？只要你的抵押物足额，对吧？银行认，那就能贷出钱了。所以他前7次给这个大股东提供的抵质押物，那是银行恐怕很难认。你说非上市公司的股权有什么用非上市公司的股权银行看不上，那玩意你说值100个亿也可以，你说它不值钱反而是负资产也可以。不过这个深铁集团提供的借款的利息还是非常可观的，也非常便宜。截至目前，深铁集团持有万科27.18%股权，为公司第一大股。如果再给深铁一次机会，如果再给深圳国资委一次机会，他们还会不会与姚振华抢这个万科呢？世上没有后悔药可卖，多么想重来一次什么叫套牢？这个才叫严重套牢但是有大头托底，没有人负责。我们大头的钱就这么挥霍掉的，没有人为这个负责任。就当初谁决策的要去跟这个民企跟姚振华抢这个万科，你抢万科干啥？对吧？那个时候我记得政府就已经提出了房住不炒，那个时候好像万科就已经喊出来让万科活下去，然后你大头跟人家民企去抢这个股权有什么意义？我认为我始终认为万科如果救不活，那必须得有人出来承担责任。把大头的钱就这么挥霍掉了，宰卖爷田不心疼这么一直借下去，什么时候是个头呢？实际上大家都知道只有当韭菜跟七大姑八大姨借钱，对吧？疯狂的冲进楼市，这样才能救得了这些房企，否则的话是救不了的。因为你盖出来房子卖不掉还有很多把地买了的房子都盖不起，有的房子盖一半钱没了烂尾，对吧？有的辛辛苦苦把它盖完了卖不掉，还是砸手人。只要韭菜不买房，你都白干白搭但是这很多专家还是不死心的。这个财经杂志它今天一个报道是专访姚洋大家知道吧？反正这个专家是中国知名的经济学家之一。姚洋也经常发表一些比较犀利的经济观点，他好像是北大的吧，经常说话也容易上热搜这个姚洋最近一次出圈是他关于京沪城市间对比的言论。我们看这个财经网是怎么说的他说这个标题是专访姚洋，建议成立中储房，先收下100万套房。这个专家是语不惊人死不休从标题就能直接看出来他是建立这个中储房、中储粮、中储油，对吧？他来个中储房，这个我记得好像就跟恒大前首席经济学家任泽平老师的这个意见差不多嘛。任泽平还前年就喊要成立，对吧？这么住房银行，就这个意思国家出钱，国家
发债，对吧？去把这个开发商盖好的房子买了，这样不就房子都卖掉了吗？政府没钱发债啊，发30年、50年长期国债。我们看看这个是财经网，财经啊，这个是怎么报道的啊？他说今年7月，姚洋离开了生活40多年的北京，来到上海，在上海财经大学滴水湖高级金融学院担任院长。在他看来，北京城太庞大、太宏伟，北方人也不如南方人擅长理性思考，空有大老爷们范儿。到上海或者说到南方，姚洋一直以来的愿望，他称之为一代人的南方崇拜。这个姚洋啊，谈论了他的对于反内卷、促消费等经济议题的看法，说啊，经济善行时没有人说内卷。姚洋认为反内卷不能靠行政手段，核心是提供需求啊，就是提振需求啊。也就是说啊，对于一个经济学家，他的观点你不能一棍子打死，他总是有对吧跟你契合的部分，但是也有很多是让人瞠目结舌的，这就是人的复杂性嘛，对吧？你不能给一个人贴个什么标签，然后这人就是这样的一个人，然后你就攻击他，这个不对啊。也就是说，作为一个经济学家，一个学者，他有的地方他也是可取的，有的地方呢显得对吧不合时宜。以那个恒大前首席经济学家任泽平老师为例，对吧？他一方面有勇斗夹头啊，对吧？一个人单挑夹头，差点被夹头告了；一方面他又号召的嘛，这个骂苹果，大家还有印象吧？抵制苹果。一方面嘛，他又建议成立什么住房银行；一方面他又提倡啊这个加强社会保障。所以说这个对经济学家来说啊，你不能一棍子给他打死，给他贴个标签。这个姚洋显然也是这样啊，他认为啊，与其用国补等形式补贴个人消费，不如投入房地产和政府支出。他说二者的需求占国内总需求比例大约是50%，对需求的拉动更事倍功半。只是他说的南方崇拜这个咱就不管他了。在这个采访中啊，姚洋说啊，这个记者说啊，您之前公开批评过今年消费以旧换新等促消费政策效果不及预期，内需难以拉动。也就是姚洋他也认为啊，这个以旧换新啊，这种消费券刺激没有什么用。这个姚洋说啊，因为消费啊并非由补贴所导致。然后姚洋他就举自己亲身的例子啊，他说我举个例子，我们刚搬到上海，要去宜家购买家具，结账时工作人员告诉我们，有的商品有国补，有的没有，各种规定非常繁琐。我购买了不少杂七杂八的东西，结账的时候处理了20多分钟。虽然临时得知有补贴很高兴，但是后面等待的顾客很生气。我们购买那些产品是因为有国补吗？显然不是，因为我们必须要购买。这个姚洋的意思就是对吧，你搞的这些东西啊花里胡哨的，然后手续繁杂，对吧？这个就是咱们一直说的啊，那一个补贴的发不明白啊，为什么把补贴搞这么复杂呢？这样有人对吧在里面上下其手啊。如果太简单太透明，那没法捞钱了。最后谈到房地产啊，他说关于房地产需要中央直接下场收购存量房，说中国有中储粮，可以再建一个中储房的体系啊，政府收购房屋作为保障房，形成一个长效金融机制。保障房是不赚钱的公益目标，需要用公共手段去实施。他说比如法拍房去年的数量有75万套，今年估计超过100万套，即使法拍房价格是市场价的一半，实际成交并不高，大量房屋砸在银行手里，而且拉低整个市场的价格，也有不少原房主失去住所。他说我认为这个问题需要重视，应该成立中储房，先收下这100万套房子，解决银行的积压，让住户交房租不用搬出去，稳住生计，尽快解决这件事情，这样社会就稳定了，而且稳定了房价。这件事情应该由中央来做，不应该期待地方政府去做。他是什么意思呢？他的意思就是啊，我理解的就是比如说某个韭菜吧，他2万1平米的时候买了一套房100平，那就是200万，结果这房价已经跌到了1万1平米，完了之后这个韭菜正好又失业了，按揭贷款还不上了，按照以往的搞法，那这房子银行要收回去，法院拍卖，这个市场价100万，但是你一拍恐怕只拍了70万60万，那这个韭菜损失惨重。那姚洋啊，他的意思是由中央政府出钱啊，100万把这房子买了之后再租给这个韭菜，你韭菜啊你就交房租就行了，你也不用搬
搬走。那这个是对国家来说是公益性的啊，就不打算靠这个赚钱，那就是租金相对比较便宜。这是我理解的啊。他认为这样这个韭菜也稳住了，关键房价也稳住了，房价不会再跌了，对吧？你政府是100万一套买的，如果你政府不出手的话，它就变成拍卖的话，那就70万，70万再往下拍的话，那就60万，因为房子越来越多啊，买的人越来越少，它越来越便宜，就会导致什么金融风险、社会不稳定。关于这个谣言这个说法啊，要买他100万套房子，有一个经济学家看不惯了，这个经济学家也是咱们经常说的啊，就是马官员。这个马官员他就转发了这个财经杂志这个报道，他做了评论啊，他说我就问收了干嘛，再问钱从哪里来。然后这最后马官员说啊，这些平常不研究地产的到处胡说八道说地产。看上去马官员老师也是反对这种收储收房子，对吧？政府的手去干预。马官员老师是比较在乎比较喜欢这个放开啊，就是放开限购解限购啊，北京上海你赶紧放开限购，这就是他的观点啊。然后这个按揭贷款利息低一点，首付比例低一点，对吧？交易成本低一点。说实话啊，谣言的这种成立中储房买100万套房子，这个纯粹是理想主义，又是一个初衷是好的，最后就是花大头的钱，大头的钱就这么浪费掉。那想法是好的，对吧？你政府不管以什么价格收100万套房子，你怎么管理呢？这么庞大的一个资产，你得多少人去管理？就先不说这个啊，资金从哪儿来？资金你可以发债，对吧？你发债你可以利息还很低，没问题。但是你这么大的资产，得多少人去管？人吃马喝的，你有多少圈钱交易，多少腐败，你又怎么去监督，对吧？葫芦没有按下去，瓢又起来了。最重要的问题是你这个并没有改变需求啊，也没有改变供应。政府把这100万套房子收去了，他并没有说把它封存起来，说不在市场流通，他马上就得，对吧？就要租出去，不租出去，他如果政府把这么多房子收在手上不出租，把它封存，那这成本得多高啊？这个玩意能跟这个猪肉粮食比吗？对吧？能跟那个油比吗？油你只要搞那个大罐子给它装起来就完了，对吧？保存的成本低啊。粮食呢，粮食你不需要搞太多啊，你那个叫4两拨千斤，对吧？猪肉也是嘛，粮食猪肉的保存成本还是比较高的啊。中储粮那些什么仓库运营成本也挺高，但是它的量小啊，100万套房子，一套房子按100万算，那不就是1万亿？你供应没有改变，现在就是供大于求嘛，供需关系发生变化，然后这个人口出生率是不是断崖式下跌？大家都能看到，往后人口是越来越少，在这种预期下，韭菜是更不会去买房。第三个啊，就是咱们也一直说的，你政府收购100万套房子，买谁的不买谁的，对吧？政府买国企的那正好，他是左口袋倒右口袋，对吧？都是一个是大儿子，一个是小儿子，无非在2个儿子间平衡一下。那你说民营企业的房子怎么办？那可是养子，对吧？那是干儿子，是赚他一笔呢，还是给他输送点利益呢？对吧？你买贵了就是给人家输送利益，买便宜了就是割了人家一刀，人家本来就要，对吧？要断气了，你还去薅一把，不就这个意思，对吧？这个政府收购高了低了都不好。最近这个很多地方政府把那个开发商土地啊，不是收回去吗？对吧？100亿卖的，收回去50亿，就问你喜欢不喜欢？这一买，对吧？地还是那个政府多了50亿，然后政府把这地收拾又卖出来，恐怕还得卖100亿，这就变成了与民争利啊，对吧？不带这么玩的，这么玩那民营企业都会被玩死啊，这就是合理合法的收割民营企业。第四个啊，从去年好像春节以后啊，就是2024年3月份开始吧，这网上天天就是传国家要拿多少钱出来，对吧？收地，收开发商没办法开发的地，然后收开发商盖好的卖不掉的房子。实际上国家也拿了钱，3000亿嘛，到现在呢，对吧？1年半过去了，没见动静啊。那3000亿恐怕只花了很小的一步，为什么？反人性的，这个政策是反人性的，就是地方政府它本身就缺钱，给公务员发工资的够呛，老师发工资，环卫工人发工资，对吧？维持那个公交路线、公交车、地铁运行本身就要花钱，他又没钱，缺钱了。这时候你让他还要买房子，白花花的银子去买房子，这不是造孽啊？这个有人算了一笔账啊，从这个房地产市场化改革以来啊，也就是从1998年啊，从那儿开始算起，到2024年，也就是这27年，中国商品房总销售面积260亿平方米啊，它把它加起来了。如果按照单套房屋面积100平米计算，也就是总共销售了2.6亿套房子，可以这么说啊，这个是大概的一个估算。而在2016年
房价暴涨之后的这8年时间里，商品房销售面积136亿平方米，那就大概是1.36亿套，占27年总销售数量的53%。也就是说啊，有53%的房子是2016年以后卖的。2016年这个房价不就是暴涨，所以全国房价跌回到2016年，也就意味着我们有超过一半的有房者买房不仅没赚到1分钱，反而被套牢，甚至亏掉首付。这个确实有这个现象啊。如果你是2016年以后买的房，恐怕已经都是在赔钱，也就是你现在你住的那个房子比2016年的时候要便宜。所以今天啊，这个每日人物啊，他刊登一篇文章，叫花1000万买豪宅的年轻人已经开始维权了。他通过几个人物啊遭遇和经历来描述啊这个房地产市场的这种波动。首先一个叫金金的30岁的一个年轻人，在深圳啊，总价最高是3000多万，目前2700万。他说我的这套房子是2018年买的，2020年住了进去，从单价看算是所谓的豪宅，刚买时算上装修1平米11万元左右，后来一路上涨啊，巅峰时成交价达到过将近18万元1平米。疫情期间价格也一直比较稳定，直到今年开始跌了一些，如今差不多15万元左右，这个还比较抗跌的，还没有跌到11万嘛，这只是比高峰期啊这个少了一点，这叫获利回吐啊。豪宅价格和地段户型紧密相关，这套房子位于深圳的市中心，小区里的房子基本上都是180平米上下，户型方正，南北通透，一户大平层。但是买的时候都得靠抢，线上选购，很多房子一瞬间就抢空了。当时多么火热啊！2018年11万1平米啊，还得靠抢。他说，但很多时候价格的波动还受很多人为因素影响。住进来这几年，房价普遍下降，我明显感受到身边的业主们对资产缩水相当敏感。外面市场上但凡有一点风吹草动，业主群就会上演一轮房价保卫战。这个我可以肯定啊，这么关注房价的绝对都是炒房的，或者以炒房为目的。他买了房子之后搬进来住个3-5年，这个房子能卖了，他赶紧就卖啊。他是本质上是以炒房为目的，所以他才会关心房价啊。如果说你是刚需房，我买了就住，孩子要上学，我就是对吧，就这一套房，你根本就不会在乎这房价涨跌。他说有一次我们小区有个业主把一套房子出售信息甩到业主群，说这是谁啊，挂个14万多的价格，听他语气好像是要把那个捣乱的人揪出来。紧接着就有人跳出来劝，100多万的差价我来出，别贱卖了。尤其是那些把几千万的豪宅当作投资品的业主，他们被称作炒房团，一旦发现哪家挂牌待售，第一时间就会把户号和价格丢进群里，价格低了，炒房团成员还可能上门找业主谈话，核心观点就是一个不能自降身价。说除了补差价，我们小区还喜欢内部消化。如果有一套房子出售，业主群里有人会直接买走，或者发动亲戚朋友来买，都是为了稳住房价。不止我们小区，说这2年我听说过很多豪宅小区都是这么操作。当时啊，每当有人低价出售，小区的业主就会自发出手，意思是别贱卖了，我们这些人去收吧。所以现在国家出政策啊，某种程度上都是在保护这些炒房。房地产什么时候真正的见底呢？也就是这些炒房的暴雷破产，这个时候差不多啊，这个房地产就见底了。也就是这些还在炒房的、贷款疯狂买房、指着房子发家致富的，就这些人如果不暴雷，你很难说楼市见底了。说业主们不仅要盯紧低价售楼的人，还要随时防着刻意引流的中介。有的中介故意会挂出一个钩子价格，比如12万元1平方米，这是根本不可能成交的价格，似乎专门放出来给其他二手房源引流的。如果有业主发现，也会立刻去找中介谈判，不能让他们毁了我们这个豪宅小区的名声。这些都是炒房团啊干的。他说严格来说，这套豪宅不是我买的，是我爸爸买了送我婚前财产，他出的首付，也是他还的贷款。如今我和我丈夫带着孩子住在这里，当时爸爸给我和弟弟一人买了一套，离得很近，图的是家人之间相互一个照应。我们小区总共有3期楼盘，我住在2期。据我观察，1期楼盘里住着很多老钱，而2、3期就基本上是2代在住。当初买房时，我看到很多父母啊带着穿校服的小孩过来挑房子。刚入住时，小区里也有很多宝妈
啊带着一个阿姨陪小孩玩，还有不少人穿着一身奢侈品的 logo 的人，他们大多是家里不差钱的二代。既然不差钱，为什么在那儿，对吧？这种维护房价呢？既然不差钱，天天盯着那个房价变动呢，说明还是差钱啊，还是属于咬牙切齿买套房。接下来介绍了一个北京的叫赵然啊，买了117平米的房子，总价1000多万，如今跌了200万啊。这个人说啊，我买的房子在开发商的定位里是一个豪宅小区，小区住户也都是高学历人群，但其实我根本没把它当成豪宅，说到底它只是一套精装修的新楼盘而已。要知道1000多万的价格，如果放在别的城还有可能买到真豪宅，但在北京起码得好几千万才能算得上豪。北京的豪宅主要是豪在地段上，在我眼里可能三里屯那附近或者3环以里才算得上是位置好的，但我的房子已经出了5环。不过啊，在5环外花1000万买房也算是豪宅啊，因为5环外这个8、9万1平米，这不便宜啊。说对我来说啊，这套房子就是家人送的一个巨大的盲盒。3年前家里送给我和姐姐一人一套房，买房的全程我都没有参与，甚至连具体的选址我都没有不是特别清楚。收房前我甚至以为房子在山脚下，收房时一看，原来是在半山腰。他这是在什么地方？在房山啊。我印象里豪宅应该是那种一进小区大门就感到很高端，里面种着树，用着石头，可能都大有来头。他单在北京感觉真正符合这个要求的只有1号院等少数几个小区，要么就是核心位置的独栋别墅。我这个豪宅一向都不符合，均价不到10万，位置离市中心很远，除了硬件上离真正豪宅有距离，软件上好像也差点意思。我们每年物业费要1万多，买房时物业承诺满满当当一本子服务，连每层多少垃圾，每天要收多少次垃圾都有明确规定。可实际收房后发现很多没落实，连配套的管家数量都少了。他说我发现不少邻居其实是互联网大厂的员工，对于他们来说房价下跌带来的痛会更明显。很多人买房都是拿出攒了很多年的工资，背上了大额房贷，有的可能还掏空了2个家庭好几个人的钱包，跌出200-300万，等于几年白干。眼看着自己努力置办下的资产一夜缩水，他们维权的心也更积极迫切。5环外买了一个10万1平米的房子，反正不太好想象啊。北京的房价没这么低吧？5环外啊，对吧？通州也是5环外，那通州的房价你如果10万1平米，那你在通州可以狠着走。下面还有一个上海的啊，100平米，总价1100万，大概跟北京也差不多啊。总之啊，这些年轻人有的是自己攒钱买，有的是家里资助，有的纯粹就是家里买的，家里有钱不管是哪种，现在房价下跌他们现在面临的问题就是他们要维权。维权的理由很简单，要么是价格跌了，要么是你的物业服务没跟上，总之是有理由的核心原因就是价格跌了，价格跌了就要维权，那本质上他们还是在炒房。如果他们现在仅仅为房价下跌在这儿维权，那么恐怕未来几年日子也不会太好过，甚至有人面临着暴雷对吧？他那个收入一旦下降，一旦失业，或者他现在对吧从事的生意，家里的这个业务一旦出现变动，对吧？这些房子恐怕就是成为压垮他的最后一根稻草对吧？这个按揭贷款每个月还呢。实际上说来说去还是咱们那个观点，就是房地产什么时候见底，那必然是以炒房的暴雷、血流成河为标志这个也比较简单你不血流成河，谁会愿意去接呢？对吧？不跌到一定的地步，谁会愿意出手？第一批捡漏的现在已经被套在山顶，对吧？他以为他捡漏了，实际上他被套在山顶上。第二批捡漏的套在半山腰上，他以为他抄到底了，对吧？这个时候你去抄底那就是半山腰，你就抄在半山腰。简单点说我们每一个人每一个家庭实际上就是一个小型的万科，是一个道理。我们每个人都很努力就像万科一样是个优等生，但是在这个房地产低迷的面积一样的会暴雷。无非就是对吧？万科有个好爸爸，那你有没有一个好爸爸？如果你没有一个好爸爸，但是你没有杠杆，对吧？你也没有贷款，或者你贷款还完了，你也不受影响。有的只是账面损失，对吧？账面损失无所谓你不变现，对吧？原来你的房子1000万，现在变成500万，这叫账面损失，你也无所谓，你就是住嘛。偶尔想起来会心里不舒服。但是如果你有贷款，对吧？你有杠杆，你每个月还还按揭，完了之后你有家人失业，你也没有个好爸爸，那你就像恒大、碧桂园一样暴雷。账面损失不可怕对吧？你账面上有800万，现在说账面上只有200万都无所谓，你只要有现金流，对吧？你能吃得起馒头和榨菜，你就没问题。所以我也劝那些买了一套房自己住的，这个按揭贷款没问题的，不要天天东想西想的，房子跌了，房子涨了无所谓，反正你就一套房。对吧？那些账面损失不要纠结。
更加关心自己的现金流。好，这期节目咱们就聊到这里，感谢大家收看。如果喜欢我的节目，欢迎订阅、转发，也可以在下方留言评论。谢谢大家。